一早，早上的9:32呐、啊，那么记者到了秦观市场巷子里面，发现这个张家一品香卤味啊，各位看看这个卤味，卤到了味了，又便宜又好吃，啊，我刚刚跟他买了大肠才40块，那个面肠外面一条条30块钱，他才卖15，啊，这个甜不辣2块，真的很便宜。台北是找不到那么便宜的，卤的那么好吃，啊，卤的那么好吃，卤豆味，而且你看它的卤菜非常多，非常非常的多，你看看哈、啊，在秦观市场里面只是不好找啊，在巷子里面哈、啊，秦观那个张家一品香，啊，我们吃了大龙夜市的卤味，吃那么多卤味没有这家好吃啊，啊 ，OK， 他要开到大龙夜市不得了，生意好的不得了，这哎，老板这晚上应该生意很好吧？啊，他要晚上7点，大家酒客一大堆，都来这边买卤味啊。这个张家卤味有空来这边，经过来这边买。这是记者燕国龙在这个台北美食的报道。